既然我演了这个 IP，既然我演了这样的一个有作者写的这样的一个人物，我就会尊重他。我也是最近几年，我正好有幸的赶上了这几部 IP 的片子。我想去看自己有没有想过说一定要演什么样的一个角色？什么 IP 啊？员这种，觉得都没有聊过。 请把我、嗯、就是一定要把这个角色演好，不能辜负支持自己的人。落在让这个角色得到大家的认可，最后剧本到越自己越重。的他就是个小气狗。来有,有很多事情没必要说出来，只要自己做了就好。 不要刻意的说什么卖惨啊，什么的。 挫折当然是会有，不可能一帆风顺，但是挫折并没有让我气馁，摔倒了再爬起来，抓住机会，准备好了就再说发。我会带更好的作品呈现给你们，我希望以后我们还是可以在今天这样的一个日子。

举起熊熊烈火，摇也在我眼中。 我希望你们能够一直陪着我。